好，我接下来要讲一下这个自定义音效。像现在我已经设定好一个自定义音效1了，那我要把它删除或储存，都是在这个遥控器上面去做设定。像它这边红色这个有存档跟删除，像我把它删除，它按删除之后它就归零了。那归零的意思就是说，它会直接在你耳机里面告诉你说它把它删掉了，然后你之后可以开始设定。假如说我现在设定一个，啊，为1、2、3、1、2、1，这是调整它的 echo。那这个 echo 呢，就是可以让你调到你平常你觉得直播的时候讲话的声音，或是你唱歌的时候你想要的 echo 系数大概是多少，你都可以调。像我现在就是用2，就来单纯是讲话聊天使用。那我一定可以设定它的那个讲话的时候的厚实度。那我现在是最轻薄，就声音就感觉比较单薄一点，不够厚，不够扎实。那你也可以把它加到最大，这看男生女生啊，这不一定。那我现在调的是最后，做一个对比，现在是目前最后的那种感觉。然后你确定好了之后，你就把它存档。保存之后，它就告诉你说现在是1，就代表说你以后你就自己记得，你要讲话的时候或聊天的时候就是设定1。那我现在设定唱歌模式，那我要再设定一个唱歌模式的话，我就是稍微再把它按回来，按回来之后，它又恢复到这个横杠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再调整一个你专门唱歌的，像好，我抒情歌曲，为1、2、3、1、2，好，大概是5左右。然后我的厚实度，因为像有些歌曲，可能我比较想要有点像苏打绿之类的，我就可以把它调的稍微轻一点，为1、2、3，就声音比较轻飘的感觉。好，这以后我就是拿来唱抒情歌曲使用，然后我就把它储存，保存之后它就会跑出一个2，这个2就是说你的存档存在了2号，所以你以后要去调整的话，就是直接到自定义，这是让你先一开始横杠，让你去选择你想要的，然后再来1，再按一下，这就是我刚刚用的聊天模式1号。然后2号就是我刚刚设定好的唱抒情歌的模式，就可以这样一直去储存。然后它，假如说你觉得啊，我这设定不好，它这边有个删除键，直接把它点下去，它就把之前你刚刚设定储存的把它删掉了，就刚刚比较轻薄唱歌模式把它删掉。那我这个也不喜欢，再把它删，删了之后就回到原本这样。那如果你要的话，就是一直模式切换。到自定义音效调一个你喜欢的，按储存，它就1、2、3、4、5一直加上去。OK， 那我们再来调自定义变声，就是因为有些人喜欢有那个变声小姐姐那种感觉，这样同意吗？好，再按一下之后，它就是自定义美声。为1、2、3、1、2、1，它遥控器上面有一个混响。它可以从这边去调整，就是我们的 echo。你在自定义的时候，这个 F 不是调整 echo， 是调整我们的音色音。所以我们这边的话，要从这边调整，从遥控器调整你想要的混响，就是你的回音。然后我们再来稍微设定，因为正常来说的话，我们都是以1半为主，就是50。它越下面的话，可以稍微听听看，就有点是中音跟贝斯的地方去加重，然后超过50的话，就是有点像高频跟中频的地方去加，所以往上越高，往下越低。OK， 这 F。那我们再来调整我们的音色。音色的话，就是你可以自己去抓。往上的话，就是越尖锐，喂喂喂，喂1、3、1、2。往下就是低于50，就是越低沉，为1、2，喂喂喂，1、2、3，1、2、1。那有人就会问说，要怎么调到一个类似女生的声音，男生变女生，
我们稍微可以把它抓尖锐一点，为1、2、3，大概是70左右。下面也把它往上，为1、2、3、1、2。有人怕太讲，我们就上面下胸，为1、2、3、1、2，为1、2、3，为1、2、1、2、1、1。混响先关掉，为1、2、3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，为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，为1、2、3，为那个空测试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，好，就大概是要由下面跟上面自己去抓出一个想要的平衡，把男生跟女生的声音混加，然后配合自己的声音去抓到想要的那个比例。那音色跟音调都一定要调到往偏上的，才会让人家觉得有点像女生的声音，但这有点变声了。喂，为1、2、3、1、2、1，为1、2、3、1、2，大概66，然后下面也是维持66，就是50在上面，就是把男生的低频都把它去掉，然后跟音色的地方把它往尖锐的方向走，就会把它调到比较像女生的声音。喂，为1、2、3，为1、2、3，大概就是像现在调的，就是有点比较偏向娃娃音可爱的女生。为1、2、3、1、2、1、1、2、3，喂，为1、2、3、1、2，就是你可以自己再去做修正啊，配合每个人声音。好，这是我原本的声音，然后经过刚刚调整，就大概变声的模式大概是这样，你就可以把它储存啊，我刚忘记储存，但是你应该按。喂，这就是我们刚刚调整的。我们先把它存档。喂1、2、3、1、2、1、2、3，喂，麦克风测试，就大概是1号，只是稍微个人觉得还是有点假，就稍微要自己去慢慢调整这样。整体上面如果还有不懂的话，到时候再询问我，我先把它变回来。好，现在直播模式，然后来一点 echo 好了，讲话比较舒服一点。然后我们看完自定义这些啊，删除、储存，全部都是在遥控器上面去操作，会比较方便。不然它其实有时候什么长按啊、短按啊之类的，会比较偏麻烦啊。你直接这边去按就可以了。那遥控器的对接点是在这个地方，这是遥控器的接收点，所以记得要对到它，就是遥控器这个地方，有点像电视一样，红外线去对到才会有作用。那上面的话，因为我还没讲解到它的那个录制的话，大概就是麦克风跟伴奏，然后还有一个直播的话就是一个手机的符号跟一个耳麦的符号。那你麦克风接上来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把你的耳麦切断，所以这个不用担心。那整体上面的话，大概就是这样，跟侧面一些按钮，这是关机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电音。喂1、2、3、1、2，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，它是有告诉你说现在是什么电音。好，我先把 echo 关小一点。那你长按就可以把它取消。好，它会告诉你说取消电音模式，所以它该有的、该具备的全部都有。然后充电在这 ，USB 的 micro USB 直接可以接电脑，也会附线。那它总共附的线的话是3条，一条直播线，然后一条是伴奏线，然后还有一条我们的 USB 充电接电脑传输线。大致上是这样，然后有不懂的话，你一样就是透过聊聊或 LINE 询问我都可以。好，谢谢大家。